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。咳嗽可以吃虾吗？首先呢，一般咳嗽期间，多数是可以食用虾类产品的，但需除外对虾过敏等特殊的情况。一部分患者属于过敏体质，并且对多种食物或者药物过敏，而虾呢是作为富含蛋白质的食物，其中的蛋白成分可能会诱发过敏，因此对于鱼虾类过敏的患者呢，建议不要食用虾类的食物。另外还需要注意，咳嗽时食用虾类要细嚼慢咽，尤其对于椒盐虾等带壳摄入的情况，需要将虾壳嚼碎，否则硬壳在吞咽过程中可能会刺激口腔黏膜，而引发咽痒、咽痛，甚至加重咳嗽。此外，椒盐虾的虾壳不慎被误食，吸到气管或者肺部时，可能会引起吸入性肺炎，加重咳嗽的产生。因此，患者咳嗽期间呢，是可以食用虾类产品的，但需要明确咳嗽的原因。若为普通感冒类的咳嗽或咽炎引起的咳嗽，通过多休息和服用相关的药物是可以痊愈的。对于常年咳嗽且伴有喘息的患者而言，需要明确是否存在哮喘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，建议到医院完善检查并明确咳嗽的原因。